在葛博士在准备的时候要跟各位讲一下，我们今天全程网络直播，所以后面这个所有的课程现在都是网络直播的，谢谢。声音可以切一下。有声音，然后可以听。测试一下。好，等我们等稍微等一下这个中间的投影幕哈。我们现在的科技有时候还没有办法那么发达哈，以后应该这样，哎，它就开打开了。那在这样的一天来临之前呢，我们可能还是需要透过一点叫做遥控器的东西来遥控它。那正好也后面还有一些长官正在进场当中，所以我们总之再稍微等一下下。啊，就它亮了，可能需要一点时间。那没关系，我们前面呢就先看一下，侧面的一个荧幕哈，那灯光先稍微帮我调暗一点。那特地准备了一个重低音比较明显的一支影片，希望能够给大家的这个中午用餐后啊，能够带来一点点血液快速流动这样的感觉哈。所以我们先看一下这支影片。看到哈，它其实不只是耳机啦哈，它一边在放音效的同时呢，它的上面拉下来，其实里面是一个虚拟实境眼镜。那你在这个虚拟实境眼镜里面，你可以看到跟电影一样大，就是你觉得你在电影院里面的这样的一个 size 的一个 video， 好，以后看电影都在车上，在家里随时都可以。那你不想要看东西，你就把它拉起来，它就变成一支音效非常好的耳机。大家觉得这是未来世界科幻电影吗？不是哈，这是去年的产品。今年的 CES 哈才刚结束哈，这个产品出了第二代。刚刚看你还会觉得它有点傻傻的，上面有个厚度，感觉好像以前我们那个很多手机都很大只，今年的第二代的产品已经在 CES 展出，各位很快就可以买到，看起来跟各位家里的小孩子戴的那些很大的耳机，很酷的设计，很薄的一个边框是一模一样的，你根本看不出来它其实就是一个萤幕在里面。它这个前面呢，其实它用的是微星投影机的技术，200万个小镜子在里面旋转，然后透过两个左右两个不同的 projector， 在很小很小的地方去打出一个非常 high resolution， 跟 IMAX 一样的大的一个画面在你的眼前。我们再看另外一个，这个人在玩游戏，他在虚拟世界里面，
但是呢它可以在真实世界里面步行、转角度、射击、跳跃。那这个东西呢，已经在群众募资平台上面获得非常巨大的成功，也已经发售了。这样的产品呢，已经在世界各地展出并且发售。这样子的一个 product， 它可以让使用者或玩家或各式各样的应用，它可以在里面不只是眼睛动、头转动，它的手部的一些操控，甚至你全身的跳跃啊移动，都可以被数位化的转换到虚拟世界里面去。好，我们再看另外一个影片。大家可能会觉得，哇，那这些装置都很贵啊，那个耳机可能哇要几万块。我们来看这个。现在的做法是什么？把你的手机当作是一个 high resolution 高解析度的萤幕，来投射全虚拟的画面。那你需要跟人家这个讨论事情、视讯会议的话，你的手机壳本身就是一个虚拟实境眼镜。因为虚拟实境的眼镜里面只需要两个最重要的元件，一个就是透镜让你的视野可以看到萤幕里的东西，另外一个就是高解像度的萤幕。那各位手机的口袋里的手机，其实到现在都已经是非常高解像度的萤幕了这个 Full HD 啦 2K、4K 越来越细的解析度未来你可以在你的口袋里面拿出一个东西，你就可以进入虚拟世界。那虚拟世界除了我们刚刚讲的你可以逛商城你可能可以看电影之外，到底还有什么？这是目前一个叫做 Genus 的一个平台，它发展的速度非常快，指数形态的发展就跟当年的 Second Life 还有现在小孩子在玩的这个叫创世神有人听过我是创世神这个游戏的举手一下好不好？有一些家里小孩子可能比较活泼好动喜欢玩电脑。其实创世神在国外创造了几亿美金的 不要管收入，然后它是被微软给并购的那在这个虚拟世界里面，它其实像当年的第二人生一样你可以在里面上网，你可以在里面听 TED Talk 演讲，你可以在里面上课，你用你的手做一个手势，你的所有的手势呢都会被数位化的虚拟到这个虚拟世界里面去。你想要跟对方打招呼你想要开一扇门，像小叮当一样开一个任意门，在虚拟世界里面流动，完全不受实体世界的控制你到演讲厅的时候，你可以看到演讲厅可以这么大，你觉得萤幕太高了，你可以自己移动你自己的身体到萤幕的高度。但是而且呢，在虚拟实境的装置里面，它会直接投射两眼不同的影像，让你感受到的影像是立体的也就是呢，你感受到的是真正的一个有远近关系的一个虚拟世界，跟当年我们在一个小小的萤幕17寸、19寸里面感受这些东西是完全不一样。外面正在下着雨，出着太阳，你在虚拟世界里，你可以刮风、台风随便所有的事情在虚拟世界也可以完全被重新设计。你可以在里面认识朋友，你可以在里面移动到任何世界上的任何一个角落。那你可以在里面看到小朋友现在最热门的在玩的这个所谓的创世神的游戏，他们在里面盖的房子。然后任何人都可以透过一扇门去建立一个虚拟空间。好，这个影片呢，我就不把它放完了，只是希望让大家稍微能够了解一下，我们现在讲的虚拟世界已经不再只是所谓的 Internet， 不再只是网站了。接下来很短的时间内，一年两年，即将这些东西都会变成我们的小孩子，甚至是各位也许过两年五年的口袋里面就有。就像以前我们都会觉得手机是年轻人的东西，智慧型手机是年轻人的东西， LINE 是年轻人的东西，但是很多事情会在很短很短的时间里面去变化。那各位呢，应该看到你的桌子的旁边或者是某一个位置有一个这样子的眼镜如果现在还没有放好的话呢，也许待会大家就会看到这样的眼镜呢。其实我这里也有另外一个版本
这个东西呢，其实是去年 Google 发现了这个 VR 的一个趋势之后，他们决定，他们思考怎么样能够用最简单的方式让任何人都感受到所谓的虚拟世界。所以这个东西的原始版本叫做 Google Cardboard， 也就是所谓的 Google 纸板 ，Google Cardboard VR。这样的一个 cardboard 呢，实际上它的成本$2，但是呢，任何一个人都可以把它口袋里的智慧型手机里面塞进去。一塞进去了以后呢，它就会把荧幕分成2块来显示给你看，你的左眼应该看到画面，跟右眼应该看到画面，你就进入虚拟世界。那旁边甚至还有一个按钮，你在操控的时候，你想要做一个 click 的动作，因为你按不到荧幕了，它旁边还有一个磁力的设计，你扣一下。就相当于是一个 click， 好，任何人的智慧型手机都可以塞进去，好，但它有不同的 size 啊，有些人是 Note 或什么的，我们今天买的版本是标准版，所以太大的手机啊，那可能暂时还放不进去，可能可以跟旁边交换一下不同的手机来测试。这个呢是 Google 官方的 video 来告诉你，其实所有的这样子的虚拟实境眼镜可以透过一个纸板，透过折纸来完成。中间两个透镜就是让你可以看到左右两边不同的画面。你可以透过头部的转动来选择选单，来看任何一个你想要 access 的 content。在这里，你可以随时走进世界上的任何一个皇宫或花园，你的左右眼看到会是一个立体的影像。你左右的转动呢，你就可以看到这个花园里所有的画面。在现在呢，我们的技术还没有办法达到你在这里走动的时候，就像你在那个花园里面走动。但是其实已经有产品即将要 release 出来了。那我在这里还没有办法跟大家讲太多的秘密啊，因为还有网络直播啊。但是呢，很快就有很多的技术可以让你在虚拟世界里的移动互动，不只是头部的转动、手部的操作，可能甚至还有你身体全身的一个互动，都可以直接进入到虚拟世界里面来。所以事实上呢，我们刚刚的一个所谓的开场，是希望能够让大家了解到，我们今天的主题虚拟世界已经不再是各位所认知的，只是在一个荧幕里面的世界，或者是只是在一个网站网页这样子的一个定义。所以虚拟世界的定义即将在这一两年非常非常快速的被改变。进入到我们刚刚所讲的真正的 virtual reality， 这个被讲了30年的词汇，即将在今年，最慢明年，走入每一个人的家里，每一个人的口袋。所以，我们今天想要讲的是这两件事：第一个，指数型的时代跟虚拟化的浪潮。那我是葛如君啊，我有个外号叫宝博士，因为有人说我长得像某一个已逝歌手张雨生，张雨生的外号叫小宝啊。那我后来拿了一个博士学位，大家就说，哎，宝博士这样。那我个人有一些相关的经历了，曾经在日本做过博士后研究，那开了 App 公司。那各位如果有安装过一个 App 叫摩斯汉堡的订餐服务叫 Mos Order， 那其实就是我们公司所设计。那当然我们也参加了一些像 Startup Leadership Program， 一个全球的创业家的网络，在台北是去年的一个年度执行长。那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细节啊，包含我的背景呢，其实是文学Art， 然后到后来念传播，然后设计，然后之前呢是在台大的资讯网络与多媒体研究所拿到的是资讯工程的博士。那当然中间做过很多有务正业或不务正业的一些事情。那后来到日本庆应大学做设计研究所的博士后研究。那前阵子到了一个地方叫做奇缘大学，待会会介绍。那我目前在台北科技大学担任专任助理教授。那我过去做了一些研究，发表在国内外。那也曾经当过不专业的部落客，2008年撰写部落客文章爆红，获总统接见并祝福2次，然后握手这样。然后APP 公司的创办人，我刚刚没有笑，是你们在笑，就是我们推出了一些小有知名度的一些 App。包含这个2009年，我们推出台湾史上第一个让年轻人可以更方便在手机上看真美的 App 啊，那这个造成也没有到万人空巷，在手机排行榜下载量是第一名。我们后来做了台湾第一个 LBS location based 的一个这个社交服务平台，叫做 Linkwish。
那我们后来把技术转移到摩斯汉堡企业去帮他们做一些订餐跟社群，我们也帮诚品书局做他们的数位会员卡。那我曾经做了一些科技艺术创作，然后上了一些小小的电视，然后在咖啡厅里面学张雨生唱歌，那当然因为我是资工背景的，我也参加过了很多的所谓的骇客松，待会这个唐凤会跟各位介绍什么是骇客松。那在这里面连续几年有稍微获得一些奖项。那在日本庆应大学呢，基本上呢，我们在那里是看得上很未来的东西。有多未来呢？我所师从的这位先生马萨希科伊纳米，他在日本的一个外号叫未来先生，先生就是神圣的老师的意思。他曾经他东大毕业，然后到这个 MIT Media Lab 麻省理工学院去做这个所谓的 Visiting Scholarship。那他最为世界所知道叫这个作品，这个研究叫隐形斗篷，大家看得出来吗？他只要一穿上这个斗篷，就像哈利波特一样隐形啊。那他甚至呢，可以让一些透过一些机器视觉的一些互动，让机器可以直接看到人体里面的一些影像结构的位置啊，位置啊。那Inami 呢，现在也把这个技术用在所谓隐形或穿透的这个技术用在所谓的汽车上面。大家开过车都知道什么 A 柱 B 柱啊，很容易挡住你的视野。如果汽车对你而言可以是隐形的，那该有多好！那这个也不是科幻小说了，这是一个 real time demo。你在开车的时候呢，你就可以直接看到你的车子外部的一个角落，就完全不会有死角，也不会有小朋友在那里玩球，不小心 A 到你或被你 A 到。那所以其实我在那边已经看到了很多的所谓的一些未来研究的一些概念，那我希望大家去思考一下，未来这个字其实非常有趣的，在中文里面的未来其实不代表一个疯狂的想象或者是一个没有道理的一个所谓的科幻。事实上未来在中文里面我们所预告的只是说它会来，只是还没有来。那会来可是还没有来的东西到底是什么呢？虽然它还没有来，但是有一些即将要来的东西是我们可以预见到的。那今年呢？去年呢？这我们现在还在交界，所以我还有点不习惯。去年呢，我到了一个非常特别的地方。这个所谓的这个学校是由两个很厉害的单位所共同设立的，叫做Google 跟 NASA 美国太空总署，以及很多其他很厉害的公司，包含 Nokia、Cisco， 他们总共同设立一间学校，叫做 Singularity University。中文呢，我们把它翻译叫做起点大学。那起点大学是什么？它非常特别，它是由刚刚讲到的这些大科技公司在2009年成立，坐落于硅谷的心脏 Mountain View 山景城的一个 NASA Ames Research Park。所有请来的教授都是硅谷一等一或全世界非常知名的一些专家科学家。包含诺贝尔奖得主 Berkeley 的大学教授，硅谷的创业家，一个非常有名的一本书叫《金石创业》，Lean Startup 的作者这包含两个创校者都是非常在美国是非常有名的，一个是哈佛大学医学博士 XPRIZE 的创办人 Peter Diamandis， 跟一个非常知名的未来学家，他目前是 Google 全球工程总监叫 Ray Kurzweil。那当然，我们的校区呢，坐落于这个所谓的 NASA， 就是所谓的美国太空总署的园区里面。当然也会有一些讲师呢来自 NASA， 所以包含太空人。那当然，因为 Google 的关系呢，我们也可以请到非常厉害的，包含这个网际网络之父 Google 的现任副总裁来跟学员来跟这个教学的内容做互动。那这样的一所学校起点大学呢，被很多的媒体下了很多很有趣的标题啊，包含台湾这边下的是全球最聪明大学，但是在美国呢，他就说全世界最厉害最酷的一个学校，那甚至是所有最厉害的头脑都聚集在一起，那甚至 CNN 美国是说 As Singularity University may well be the future of higher education， 他认为所谓的未来的高等教育其实是像起点大学这样的一个地方。那中国呢也派了几个人已经过去过了，那我是第一个台湾过去的人，那集结各自研究领域最顶尖的科学家。那这样的一个地方，除了刚刚我们讲的一些很有趣的背景之外呢，其实也创造连结了一些很有趣的事。像这张图呢，大家看起来没什么关联，包含左边是一个年轻人喜欢的乐团叫黑眼豆豆的一个团员，非常知名的饶舌歌手。中间这个叫影星艾希顿库奇，戴咪摩尔的前男友，在 Steve Jobs 的这个电影里面饰演 Steve Jobs。那塞斯格林也演了很多部的电影，
这些人明星跟我或跟起点大学有什么关系呢？事实上他们都是起点大学的学员，那也在起点大学里面上过课。那我去了以后呢，就不好意思，就变成他们的学弟，他们就变我的学长。那另外呢，还有一些很有趣的地方也被联系在一起，包含这一张图，里面有非常非常多的世界可能是前100大的公司，包含壳牌石油、Spring 的高通、Nokia， 还有一些很特别的不是科技的公司 ，Hershey 赫喜巧克力，道琼，然后这个 Coca-Cola， 不用讲 ，Google、Autodesk、SAP 这些公司呢，事实上也都一样，他们的高阶主管都曾经在这里上过课，都在起点大学成为他们的学员。起点大学呢有两大 program， 是他们也非常知名的 program， 一个是 executive program， 一个是这个 innovation partnership program。这些 program 呢，其实都在帮助不管是企业也好，明星也好，都在帮助他们去预见未来。那去年我非常有幸的参与了他们创校以来最重要的一个 program， 叫做 graduate studies program。成为台湾第一个进入起点大学就学的人，那这样子的一个特别的一个从创校以来就有，而且是时间最长的啊，这个整个流程呢是10个礼拜，这样子的一个 program 呢，跟其他 program 比起来有什么不同？事实上可以用几个关键字来描述，这看起来像密码的东西，其实是一串意义。每一个进到这个 program 里面的人呢，都要在10周以内提出一个能够在10年内改变10亿人生活的一个计划，也就是他希望我们到这个学校里面，脑海里想的不是只是赚10亿美金，而是如何影响10亿人。他们或者我们深深的相信，只要你能改变10亿人的生活，你当然就会有10亿美金的收入。那这件事情其实非常的有趣，所以也吸引了全球非常非常多厉害的人一起来参与。每年他招收到几千份的报名表呢，一年只能招收80位。那他吸收到了包含 Google X 的一个比如说德国的一个工程师，包含这个巴西来的 Mastercard 万事达卡的高级主管，包含这个英国剑桥大学的一个心理学博士，这个牛津大学的一个生物学家，还有非常多这个美女工程师、飞利浦高阶主管，墨西哥巴西非常有名的喜剧演员，这个在阿根廷非常知名的一个创业教主，这个以色列的科学家，这个特斯拉 Tesla 电动车的一个机械工程师，德国的骇客，意大利的量子物理学家 Ricardo， 我自己戏称竹凡不及备载，实在有太多种不同的种族的人在这样的一个 program 里面聚集在一起，去希望能够了解到底未来是什么，我们未来社会变成什么样子，到底现在的科技将可以为人类带来什么样的改变。每年80个学员被聚集在这里，那今年的80个学员一共来自35个不同的国家，很幸运的我是其中一位。那我们在这样的一个地方呢，事实上就是10个礼拜呢都在一个由 NASA 联邦军用建筑改变成的一个教室里面，去接受不管是从 Stanford、Berkeley、Harvard 来的各式各样从学界、产业界的教授，来告诉我们现在的科技技术到底到了哪里。那事实上10周的课程，我很难在这样子的一个短短的一个演讲里面告诉你我们到底学到了什么，但是我可以告诉你我们在那里得到的一个最主要的一个精神跟一个思考翻转的关键字是什么，只有一个字， exponential， 也就是指数型的。只要学过数学的可能都知道 exponential 就是一个指数形态一个发展的一个序列跟一个速度。在那里我们用这样的一个思考来重新思考科技 exponential technology，我们用这样的一个想法来改变我们自己的思维 ，exponential thinking。我们用我们这样的想法来改变我们的组织 ，exponential organization。什么样的组织可以运用指数型发展的科技？什么样的组织可以在指数形态发展的一个高速改变的一个世界里面存活？我们在那里做一个非常深入的讨论。到底什么是 exponential 呢？我们先回过头去看历史。人类的历史15万年，过去的发展方式其实很明确的是在地化，而且是线性成长。从一句成语我们就可以知道是什么，
罗马不是一天造成的。你要盖一座罗马城，你必须从第一天、第二天、第三天，一天一天的，一步一步的把它盖起来。而且你不可能今天在罗马，明天在巴黎，不可能，没有这样的事情。所以呢，以前我们过去人类的历史是在地化的，是线性成长 （linear 发展）。不过，去年2014年，今年2015年，世界其实早就大大的改变。哪里变了？我们现在变成全球化的发展。今天你在巴黎，明天你可以在纽约，甚至下一秒你就在东京。怎么办到的？网路嘛。背后这张图呢，其实不是什么电力分布图哦。背后这张图呢，其实是 Facebook 的分布图。每一个亮点都代表有一个人在用在这个地点用 Facebook。亮点跟亮点之间有连线的地方，代表这两个人、这两个地方的人有透过 Facebook 在互相联系。Facebook 在今年它的使用者人数已经突破11亿人。如果就一个人口统计来看，如果把 Facebook 当成一个虚拟的国家，它已经是全世界第二大人口的国家，是第一个跨种族、跨文化、跨地域藩篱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虚拟的人类的组织。这张图其实有几个有趣的地方啦，第一个是这一块地方有点黑暗，大家还认不认得？是我们的对岸，对岸目前还没有办法合理而且合法的使用 Facebook。当然中间呢，这投影机品质还不错，可以看到一些微弱的亮点，他们正透过这个冒着生命的危险跟这个世界联系在一起。不过最近可能已经没办法了，中国的 VPN 已经完全的被遮蔽了。那当然还有另外一个有趣的地方是台湾，台湾其实在2008年只有10万人在 Facebook 上面，到了2010年的时候，台湾在 Facebook 上的使用者人口已经超过1000万人。所以大家可以看到，现在这个世界的发展已经跟过去完全不一样了。罗马已经不用一天就造成，而且所有的事情都在非常高速的指数化的成长。你发送一个讯息，可以瞬间联系到5000万人，这个就是现在的世界，跟过去已经完全不一样。所以我们在西南大学经常讲的一句，也不要讲成语啦，朗朗上口的话，是一个 NASA 已故的科学家讲 ：We live in an extraordinary time， 我们正处在一个非平凡、一个非凡的时代。这个时代其实被指数成长这样的一件事情所掌控了，已经跟过去的 linear 的一个发展完全不一样。但是，到底指数成长什么样的感受啊？你这样讲指数啊，这个指数啊线性，所以有一个方法可以让你非常简单的了解什么样是指数成长的力量。我请大家去想一件事情啊，如果我们现在走路，我如果线性的走30步，在这个前面，我走30步，1、2、3、4、5、6、7、8，我走30步会来到第30步的位置，对吧？如果我们指数的走30步，1、2、4、8、16、32，当我走到第30步的时候，我会在10亿7374万1824步的位置。我会来到10亿的地方，这个就是线性跟指数最大不一样的地方。同样都是跃进30次，你用线性的跃进30次，你就到30。但是当你用指数的速度跃进30次，你很快就会来到10亿，可以绕地球28圈。这个就是线性跟指数最大不一样的地方。所以我们在奇人大学，我们被教导，希望能够转换从我们 linear 的脑袋跟上我们的 exponential 的发展。在那里我们看的是指数形态发展的科技，包含高速运算的电脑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人工智慧 robotics 快速发展的一个机械科技， 3D 列印、合成生物学，还有一些数位医疗。但是当然我们也不会放过让这些科技得以发展，或让很多本来无法完成的计划得以完成的所谓，我们把它取作众数科技，也就是所谓的 crowd technology 或者 crowd 的 tool。 第一个，透过 crowd 我们可以收集到非常多的 bio data， 我们透过 cloud 我们可以分析更多的资料，我们可以做 deep big data mining， 我们透过 crowd 我们可以做 crowdsourcing， 我们可以群众募资 crowdfunding，
我们甚至在 DIY 的社群也透过网络，也能够一次的接触到更多更多的人，改变更多的事情。甚至所谓的创意发展、创意发想，用创意改变社会，也可以被众包出去，就是所谓的 crowd creativity。所谓的指数形态的发展，带来了非常多技术上的爆炸，也就是我们刚刚讲的 exponential technology， 包含最明确的就是这个感测器技术的指数形态发展。我们回过头去看1975年的第一台数位相机，多少万画素啊？一万画素，一万画素的数位相机，3.6公斤，$10,000，1975年。40年后，2014年，数位相机模组啊，在各位的手机上面啊，早就突破了1000万画素，小于10公克，每一个 digital camera 的 module 小于$10，大小比你的指甲还要小，解析度比当年1975年高了1000倍，亮度可以看到的东西提升了1000倍，价格便宜了1000倍，你把它全部乘起来。这个产品在40年内好了11倍。你有没有办法去想象，如果再过40年，或者甚至更快，再过20年，再好11倍的数位相机长什么样子？会不会是比苍蝇的眼睛，或甚至比苍蝇的复眼还要小？那样子的一个时代是科幻小说吗？不是，我们的时代对这个时代来讲就是科幻小说。刚刚那只是一个很简单的例子，还有更多。大家看一下这个很巨大的机械是什么？1960年代火箭内部的导航专用的感测器，造价$数百万，20公斤，做3件事情：导航、定位、加速度测量。这件事情呢，在2014年。这一台这么大的机器所做到的所有功能，已经在各位的口袋里的每一台手机里面。手机里面的智慧型的手机的加速度计呢，小于$1。智慧型手机用这些感测 GPS 的晶片加起来，成本小于$3。能做到的事情跟1960年代造价$数百万的东西一模一样。第一台商用的 GPS 接收器1981年发售，24公斤，你要买的话呢，要花$100,000买，你才能够收到说我现在在这个地球上的哪里。现在你的手机里面每一个人都有 GPS 接收器，大小比你的指头还要小，你手放在手上吹一下就不见了。在2010年以后呢，它的造价成本早就低于$5。我们来想象一下这件事情，你回过头去看，当年这个男人在各位也许高中大学的时候，这个人应该还蛮酷的，他当年上杂志封面的时候被誉为全世界最酷的男人，他身上有最厉害的科技装置，有随身听，有这个 speaker， 有 CD， 有微型计算机、录放影机、录音机、收音机、放音机，全世界最酷的男人。20年过去，这些已经全部都在你的口袋里面，所有的东西都在你的口袋里面，而且 for free。你在你的口袋透过一台可能体积只是一个计算机 size 的东西，你可以录影，你可以录音，你可以上网，你可以拍照，你可以上传，你可以做任何以前可能全世界最酷的男人都做不到的事。这件事情之所以可以实现或发生，其实都是因为科技发展的速度是 exponential， 而我们过去人类的思维跟没有 information technology 的时代的时候，我们是线性发展。有了 information informatics 的 technology 的发展，人类的速度开始变成指数形态。你可能会问，那我们已经在顶点了吗？我们会不会已经在这了？最酷的男人已经变成在我的口袋里了。那现在最酷的男人大概也没办法再变得更厉害了吧？是吗？不是哦，我们事实上才达到 exponential curve 的 knee of curve， 我们现在才在膝盖。
接下来还有这么大一个高速发展的距离。但是呢，我们现在的心智或思考方式很不幸，也不是很不幸的、啊，就是说很正常地，我们还停留在这条线上。但是世界已经开始高速的发展，所以这个 gap 这一段 exponential 的 reality 跟我们的 linear 的 mind 中间的 gap， 其实就是造成现在很多社会变动的原因。不只造成社会的变动，也造成企业的剧烈的一个改组变化。所以这段距离，很多经济学家把它叫做 disruptive stress。一个破坏性的压力，当科技高速成长，你没有办法跟上这样的速度的时候，你的企业就会被破坏。所以很多人必须要赶快了解 exponential 的 thinking。 在起源大学，我们不这样看待，我们不觉得它是一个所谓的 stress， 我们把它叫做 opportunity， disruptive opportunity。 either 你是被破坏，或你就是透过这个机会来破坏现状，破坏别人，创造新的价值。什么样的 opportunity 呢？我们来看几个 exponential 发展的技术。第一个很明确的 3D 列印，大家都在讲，但是呢，现在台湾都在讲 3D 列印， 3D 列印。我们在矽谷，在 NASA 讲的 3D 列印已经跟台湾在跟我们讲的不一样。我们的 3D 印表机呢，是上到太空去的。这间公司叫 Mailing Space， 他们制作出了人类第一台太空 3D 印表机。太空人在太空站里面可以直接列印他所需要的扳手、螺丝，还有维修的所有器具，他不需要透过火箭送到太空站。这样子的一个机器必须克服非常多的困难，但是呢，所制造出来这样一台机器的人，其实也是起源大学的一群非常年轻的学员，他们是2010年的学员。这台机器呢，已经在今年顺利的发射到太空，已经替太空站开始服务了。那这样的一台机器呢，我很有幸呢，在它发射到太空之前，在地球上的最后一刻呢，跟它留影合影留念，合影留念。那 3D 列印不止上了太空，它未来也持续会在地球上面改变人类的生活。但他会印什么？印什么小玩具吗？印什么小挂钩吗？不是。现在国外啊，这个我不知道讲国外还讲哪里啊。总之，这是一个中国的团队，他们所进行的计划 ，3D print house， 用 3D 印表机印房子。大家觉得很科幻吗？不是。他把这些元件全部列印起来以后，透过组装的方式，他可以组出一个房子。这个就是 3D 列印的房子，这个也是 3D 列印的房子，看起来很 boring 吧？但是未来当这个技术好十亿倍的时候，它盖出来的房子可能比我们现在住的房子还要更好。现在已经开始有人在研究怎么样用更有效率的方式，不用透过人的组装，是一台机器用移动的方式就把房子给列印出来，甚至是有可能盖出一栋房子，或甚至盖出一整个社区，只需要一个人。Okay， 这件事情不是 research paper， This is reality， This is not future， This is now。 那这些当我们 3D 列印，我们刚刚已经看过了，其实还有非常非常多 exponential 发展的科技，包含这个大家可能有些人知道，叫无人飞行器，四轴飞行器。四轴飞行器拿来运输啊，Amazon 说要拿它来运货啊，你早上订货呢，就会有一台飞机从窗户飞进来，把货放到你的房间，这件事情没什么了不起啊。现在我们在那里讨论的是怎么用无人飞行器来改善粮食的生产，让无人飞行器加入所谓的 agriculture 的 revolution 啊，粮食革命。我们透过上面装设的一个感测器跟这个 temperature 啊，感温的camera， 感温的 camera， 加上一些不一样的一个感温、感湿度的一些感测器，它通过飞行的方式，可以帮你像扫描器一样扫描几公顷的农田。你完全，你只需要躺在家里啊，也不用躺着，你可以坐在家里啊，喝着 tequila 啊，喝着高粱，这个就完全帮你 monitoring 你的几一整片的农田，有需要
改善的地方，你再过去处理就好。那这件事情呢，也不是未来，而是现在，已经有非常非常多的人，不管是南美洲国家或很多很多的国家，其实都已经开始用这样的技术来改善他们的一个粮食的生产。那这个人叫 Servando， 他其实是我们今年的一样是学员，而且是我的室友。那他回到墨西哥之后呢，他用他自己买的无人飞行器呢，做了另外一种粮食革命。他发明了一个运动，这个运动呢有两个元素，一个是无人飞行器 drone， 一个是鱼啊。他用无人飞行器来钓鱼哦，这个运动简称 drone fishing 啊，我们现在把它叫做 drone fishing 之父。这也不是开玩笑，事实上这真的有一条线，而且呢，这一次他是用手来控制无人飞行器钓鱼。下一次我是不是可以用电脑来控制？当无人飞行器可以种田，无人飞行器可以钓鱼的时候，这个世界上是不是还有很多很多更多的机会，可以去让这一些有趣的事情来改善人类的生活？那它是我们今年的一个学员。还有什么是 exponential 的？很重要的是 biology 跟 informatics。当我们在西点大学上课的时候，他告诉我们，未来30年两个关键字就是 bio。加 informatics， 因为高速电脑的发展，因为云端运算的发展，很多以前要花好几个礼拜分析，要花好几万块美金分析的，所以 DNA sequencing， DNA 定序，你只要上网按一下 order 订购，$99一个礼拜以内，它就可以帮你全身的 DNA 30000组的 genome 分析出来。这件事情在过去是完全不可能的，但现在变成了一个消费性产品。这个也不是科幻小说，这叫 23andMe， 他们目前已经收集了600000组人类的 DNA， 是世界最大的 DNA 资料库。创办人呢是 Google 创办人的太太。这样的一个科技，未来还有更多更多的发展，包含其中一间很有趣的公司叫做 Instant Chemistry， 他说。如果我可以知道你的 DNA， 我也可以知道他的 DNA， 那我甚至可以帮助你找出最符合你的 DNA 的另外一半，找出你的化学吸引力，然后找到可以被你的化学吸引力吸引的。对，事实上呢， DNA sequencing 即将开始被拿来做各式各样的应用。如果 DNA sequencing 或 biotechnology 可以改变人的生活或改变人，那是不是可以改变植物？当然可以啊！这个计划叫 Glowing Plants， 是一个一样是奇人大学的学员所创办的一间公司。他希望通过基因改造，让一个植物种下去之后就可以发光。种下去可以发光有一个好处是，当这样的一个植物在第三世界国家，它没有电力，它没有灯光，它没有光源，但它需要光源来做教育或来做工作的时候，它只要种一棵树或种一些草就可以。这样子一个计划也是透过他这样的一个个人所创办的一个小的一个 startup 所完成。那他说呢，因为发光植物目前还太过机密，所以他只能给我看他心中的发光植物啊。那这个是创办人。那这个人是谁呢 ？Ed Boyden， 他是来我们这一次西点大学的演讲的讲者之一，也是这一次最令人震撼的一个分享。他的研究，他是被誉为下一个最有可能获得诺贝尔奖的生物学家。他的研究内容是什么？是这个。这是一个透过光纤传感器，这非常极细的一个导电光纤的一个控制器，控制什么？老鼠。他透过 bio 的一个分析，去分析老鼠的运动是哪一些脑细胞或脑区在控制的。他透过这个植入的方式，在打光纤的讯号，他可以 trigger 本来老鼠的这个脑部的电流，再 trigger 那些脑区。他当时给我们看了一部影片，非常的机密，所以现在没有办法放给大家看。这个光纤的光一打，这个老鼠你就开始看到它往右转；光纤打两下，它就往左转；当光纤都不打的时候，这只老鼠就停下来。我们当时有人开了一个很不太好的玩笑，说这个叫做光学滑鼠啊，也不是哈。但是总之呢，这样子的一个研究也不是科幻小说，这是他大概2009左右在 TED Talk 上面所分享的。当时呢，还有一条线连接到老鼠的脑。今年他来分享的时候，这条线已经剪掉了。
现在已经变成 wireless mouse， 无线的控制的这一个所谓的老鼠，一个生物。大家听完他的 talk 的时候，都会想到一件事情：如果你要控制老鼠的行为，必须知道老鼠的大脑运作的区块。如果你现在可以用区块的方式来分析脑部的运作，并且可以控制它，你甚至可以 back up。那我有没有一天我可以用这样的方式来分析人的脑袋？我可以分析更仔细、更高 resolution 的脑部的运作。当我可以分析到最细的成分的时候，我是不是有可能 back up 我的大脑？我是有可能 upload 我的大脑？如果我大脑可以 upload， 我是不是可以 download？ 我是不是可以下载？这件事情听起来有点，我们道德 issue 先不管，我们社会议题的 issue 先不管。从技术的角度来看，它听起来很科幻，但是在 TED Talk 的讲台上面，跟起点大学的讲台上面，都有人问他这个问题，答案是什么？大家猜猜看，答案是什么 ？Yes， 他的回答是 Yes。还有什么是 exponential 数位医疗？这是什么？这是一个什么钳子吗？不是，它是一个非常微小而精密的一个手术的仪器的一部分，而且这个仪器还有很多种不同功能的一个所谓的触手。这家公司叫 Da Vinci， 它所开发出来的机器有很多不同的触角，可以依据你所需要的功能来替人类动手术。这是他的手术房的样子，大家注意一下，医生不在这里，医生在旁边，旁边的护士只是照顾他，照顾这个所谓的数位医生。但数位医生事实上是透过一个虚拟实境，一个双眼的立体画面跟一个手部的控制，透过网络连线在控制这台手术机。目前自动的功能有限，但是呢，大部分的手术还是需要医师来控制。但是呢，我们当时去参观这个工厂的时候，我也非常的惊讶。而且我说，既然医生可以透过这台机器来替人动手术，那我是不是医生根本不用在同一个房间？我病人是不是在美国？我的医生是不是可以在东京？那答案当然是 theoretically yes 啊，就是理论上当然是可以的。但目前呢，因为网络的速度跨国还没有办法那么的快，也就是说，如果你中间可能100 millisecond delay， 医生可能就来不及反应。但是目前日本的行动网络 LTE 的 latency 已经低于5 millisecond。所以这件事情即便无法跨国，是不是有可能在很短的时间之内就会开始变成是一个所谓境内的远距医疗？这台机器的最新一代呢，这么大一台，后面有一台，后面没有任何的这个连接线，只有一个这个叫做插头，就像 iMac 一样，你买回家插上去按开机，它就可以运作了。这样的一台机器也不是科幻，而是已经卖得很好的一个产品。全世界有2700台达文西手术机器人在世界各地帮助病人，30个国家。台湾呢，听说也卖得不错啊，也是其中一个。那还有哪一些数位医疗是应该而且也可以被想象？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影片。We're still in the dark about our own health. We are changing that. What if instead of fearing the worst when you notice something out of the ordinary, you could identify the condition yourself? Getting the right diagnosis would save you worry and an unnecessary doctor's visit. Instead of hearing about a viral outbreak on the news,Imagine you got an alert that was tailored to your family's needs. It would also give you advice about what to do next. What if you had a way to identify what was wrong right away? A way to get all of the information you need to understand the situation. 它可以做到生理侦测跟一个
个所谓的初步的判断。And in serious cases, you would know when and where to seek help. 当你的小孩不舒服了，他可以透过这段时间所侦测到的一些数据，上传到云端帮他判断。最需要做的事情。It's all possible, and it's only the beginning. 这家公司叫 Scanner2，它也在群众募资上面获得了非常大的成功，也是起点大学的学员所创办的。办公室呢就设在 NASA 美国太空总署的园区里面。事实上，有非常非常多的领域正在高速的前进。当然，我们也不能忘记的是 space technology。现在很多的自拍已经不在地球上，这是火星上面的探测号，它自己的 selfie 就自拍，自己拍自己。这是太空人的 spacewalk 的自拍，2013年的圣诞夜，太空人在太空上的自拍。人类已经开始能够去到更多我们以前不一样的地方了，这是当然，大家都可以很清楚。但是呢，其实还有更多更新的科技正在发展。这是什么？这个叫做 nano satellite， 所谓的奈米卫星，奈米卫星，它的 size 只有你的手掌这么大，里面运行的就是你口袋里的智慧型手机。你只要买一个 nano satellite 的壳，你把你手机放上去，打到太空上，它就可以运行成为一个个人的卫星。这也不是科幻小说。已经有这样的卫星在太空轨道上面运作，这样的一个 device， 它可以运作60天，待机4年，这已经是我们现在所拥有的科技了。当然，前阵子非常重要的一个消息，欧洲太空总署成功的让人类的这个探测器着陆，顺利的着陆在彗星上面。大家以前看这个布鲁斯威利的电影啊，什么世界末日啊，科幻电影嘛，对不对？人怎么可能停在一个飞得那么快，我连许愿都来不及的彗星呢？现在的科技，我们已经可以准确的降落在一颗飞行中的彗星上面。这个就是我们欧洲太空组射上去的这个装置。我们再回过头来看 3D 列印，其实 3D 列印现在技术不止可大可上太空，其实它可以开始模拟自然。透过 3D 列印技术呢，真跟假、虚拟、科幻已经快有点分不清楚了。这是 3D 列印印出来的石头，但它看起来跟实际自然界的东西一模一样。这个是什么？这是一个所谓的衣服的材质，一个 clothes 的 material， 它不是一块布，它是用 3D 印表机直接印出来的。印出来之后，直接就变成一件洋装。这也不是什么 3D 建模随便建一建在骗你的，不是啊，已经印出来了。这就是用 3D 印表机直接印出来的。我们直接来看一下它印出来的那一段画面。That has resulted in a lot of fashion designers creating gorgeous futuristic pieces look amazing in a magazine, but if you were to wear them, it would feel like you're encased in a hard plastic case. 好，没关系，大家想象一下它印出来的样子。等一下。大家稍微等一下好。If it works, it works, and if it doesn't, we're kind of screwed.
印出来呢会是一块这样的东西，因为它透过一个折叠的运算。哎，发生什么事？好，大家直接用看我快转啊，所以它印出来之后呢，它把它展开，它就可以直接变成一件衣服。OK， 完全不需要组装。也不需要透过什么缝制的过程，它只有一台机器，一次可以产生一件衣服。OK， 好，那当然呢，透过 3D 列印也不只是可以列印出正常的服装，其实已经有很多人在试着透过 3D 列印来印出其他组装成其他的一个所谓的制服 uniform 啊。在这里呢，其实也可以看到，这是美国的消防队开始运用所谓的 3D 列印出来的一个所谓的灭火装啊，灭火装。所以其实已经有很多你看似无关的技术被用在许许多多不同的领域。还有什么是 exponential？ 当然不用讲 ，robotics，robot technology， 机器人的技术。这张照片是什么？这是 Tesla 的工厂， Tesla 是全世界最大的电动车的一个品牌，近年来非常非常的知名。这是 Tesla 电动车的工厂，偌大的工厂里面只有一个人。这是纽约时报的报道，也不是我乱去截图乱讲的，纽约时报的报道，这样子的一个工厂真的只需要一个人就可以来管理。我遇到了这个在西南大学的时候遇到台湾人在 Tesla 的工程师，我问他，我给他看这张照片，我说哎，这是媒体在胡乱哈，这怎么可能这么大的工厂只有一个人？他说这是这张照片是真的，而且他们真的整个产线里面很大一块里面只会有一个人在做最低限度的管理。那这时候呢，我只好这个问他说，那是不是有些事情是人没有办法被替代的？我们所担心的是什么？是不是这样的人未来会不会还能管更大的区域，或者甚至连这样的人都不用？我说，我们人是不是有一些组装的过程啊？我们人的手比较细腻啊？我们是不是可以做到机器做不到的事啊？他说你错了，现在这些机器正在做的事情都是人做不到的事情，因为你有一些组装的角度，你的人的手根本够不进去。所以机器能够做的，反而在组装，至少在生产组装这件事情做的比人好的太多了。那当然，因为机器人的技术进步，所以甚至机器可以做到很多很细微的控制。当然，最近最知名的就是 auto driving。Uber 的这个问题很快就消失了，大家放心，很快连 Uber 都不需要。Google 的 self driving car。你觉得这很科幻吗？很抱歉 ，Google 前几天的新闻稿，他们将在2到3年内量产这台车。2到3年内，你就可以上网订购一台。即便不是在台湾，在美国，你很快就会看到 self-driving car， 里面是没有司机的。你只要输入地点，你甚至不用打字，你只要讲这是别人赖给你，你只要按下上传到我的车子，你自己就移动过去的。很科幻吗？这其实就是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影片。Today we have something extra special for you guys, and you guys will be some of the first people outside of our team and outside of Google to ever drive it. decision for us to go and start building our purpose-built vehicles for this. And really, they're prototype vehicles. They were a chance for us to explore what does it really mean to have a self-driving vehicle. But in the small amount of time we've been working on it, we have functional prototypes, and it's exciting. It's really cool. It was like really kind of a space-age experience. Oh, good. We're like, you sit, relax,
You don't have to do nothing. It knows when you need to stop. It knows when you need to go. It actually rides better than my own car. Yes. What she really liked was that it slowed down before it went around a curve. And then accelerated. 你可以想象一件事, 当人类在开车的时候, 你的脚能操作得多细致啊, 没办法。 你想要慢 0.5% 做得到, 做不到, 但机器做得到。 它可能是全世界最好的司机。 Tending to them, finding out how their day was, and not having to wait till you get home and have dinner and all that, so it'll be good. Human feeling of it is very well engineered, and it is very smooth. There's nothing that makes you feel the least bit threatened. It's impressive. I'm totally in love with this whole concept. our lives are made up of lots and lots of little things. And a lot of those little things most people have to do with getting from place to place in order to connect and do things and be with people, go places that they need to go and do things. And so there's a big part of my life that's missing. And there's a big part of my life that a self-driving vehicle would bring back to me. This is the first step for us. And it's really exciting to see the progress we've made. The opportunity for people to just move around and not worry about it, it's going to be incredibly empowering and incredibly powerful. I love this! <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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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AI, 人工智慧。 我们都觉得电脑很聪明啊, 当年打败了深蓝, 后来做了越多的事情。 但是呢, 两年前, 这个是IBM的一台最新的人工智慧电脑, 叫Watson, 叫华生, 在美国的即时人类的意志竞赛节目上面, 打败了人类。 而且这两个人类还不是路上找来的，是人类竞赛中一路爬到最后得到的冠军的两个人跟电脑对打。然后你可以看到他们赢的这个分数，电脑赢的钱比这两个人类加起来还要多。在抢答的速度上，电脑按钮一定按得比你快，在听题目想答案的速度，它也已经想得比你快。这个也不是科幻，这是两年前的过去啊。 而且现在Watson的电脑已经开放给每一个人都可以上网申请来使用，这个其实就是我们现在正在发展的样子。所以我希望大家回过头去看一件事，很多人都曾经听过有一个东西叫什么 Moore's Law， 摩尔定律，有学过工程的都知道，摩尔定律的意思是每18个月电晶体的体积就会小一倍，它的速度就会快一倍，OK？ 所以它其实是某种程度每18个月 exponential 发展的产业，但是当年它只讲了一个产业叫电晶体 computation， 但是现在我们讲的 exponential technology， 我们所讲的意思是，它不是只是单一产业的变化。现在我们看到的摩尔定律已经像是一台高速前进的火车，它是一列火车。 当年摩尔提出来这个电晶体的这个速度的发展，只是这一台高速火车的火车头。所有的产业都在这几年当中被这样一个高速发展的火车头给拖着走。后面有什么？有 sensor network， 有 robotics， 有 3D printing， 有 synthetic biology， 有 digital medicine， 有 nanomaterials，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太多太多的东西都将被这样高速发展的一个列车给拖着走。那这个列车所带动的一个所谓的变迁，就是我们的社会。不只是社会的变化，还包含了所谓的经济的变迁。当人们开始失去他们的工作，当工作形态大幅的改变，当科技变到每一个人的口袋里面的时候， 经济也会开始改变，这是我们目前正在讨论的一个 topic， 叫 exponential economics。他讲的意思不是在讲经济将会 exponential 的起飞，如果能这样，当然也很好，而且有可能。但是呢，你首当其冲的其实是很多人的失业。这是一本书。
在美国也非常的广为流传。Google 的创办人也在提这本书 ，Robots will steal your job。虽然说他很好心的下了一个副标题叫 But that's okay， 但是这个 that's okay 有很多很多的条件，包含人的心理的教育、政府的准备、企业的准备，各式各样的条件才能够让 But that's okay 成立。事实上，很多人都已经开始体悟到所谓科技带来的社会压力、经济压力、失业的压力，以及所谓社会变迁的压力，整个世界其实是被那样子的一个 disruptive 的 stress 所笼罩的。所以事实上呢，很多人开始紧张起来。这一个区域叫杏仁核，叫做 amygdala， 是我们大脑里面看到、听到东西的时候会产生反应的一脑区。杏仁核的功能是让动物能够挺身而战或逃离危险。我们刚刚听到很多东西了，有所谓的机器人，有人工智慧。所以事实上，很多人开始觉得危险了。在矽谷已经开始有很多的组织开始 protest， 走上街头，想要阻止科技公司再往前进。他们想要阻止这条高速发展的 exponential 的列车，不要讲拖垮，就带着人类的社会往前快速的变动。当人工智慧、机器人、3D 列印取代很多的工作、很多的工厂，他们所说的是 dark days for the middle class are near， 中产阶级将不存在，没有所谓的 middle class， 只有管理阶层跟非常低阶层。就像我们刚刚看到的 3D 列印的房子旁边那个人就是负责产材料进去，但是一个人盖整个社区，我不需要中间管理员。很多人开始试着要停下这个，应该要马赛克了，不好意思哈，让自己把它遮起来。他们试着停下 Google 的上班的这个员工巴士，希望阻止他们再去上班了。你不要再弄什么 self driving car， 我们司机要失业了。Apple 还有手表、智慧型手机，还有 iPad。很多以前能做的 business 现在不能做了，他们也停下 Apple 的员工巴士。这件事情也不是只有激进分子在感到，也不要讲恐惧，在观察，并且提出警告。史蒂芬霍金，全世界最伟大的当代最伟大的这个天文物理学家之一 ，Hawking， 前阵子警告人工智慧将使人类灭绝，他已经用了很重的词了。他认为黑洞，他是黑洞专家，他都不觉得黑洞会使人类灭绝，人工智慧会，人会自己创造出来的智慧会把自己灭绝，科学家提出来的。Tesla， 也就是我刚刚所讲的电动车的创办人 ，PayPal 美国最成功的这个线上付款机制的创办人，第一间最成功的民间太空运输行业的一个公司 SpaceX 的创办人，人称钢铁人的本尊Iron Man 的电影在拍的时候，导演承认他所描绘的那个人的原型就是他 ，Elon Musk。前阵子他在 Twitter 上面发了好几次的文章，还不只是一个哦。他的内容写：人工智慧灾难5年内会爆发，到底是什么？没有人知道。这件事情当然我们可以用那样的角度来警醒、警惕我们自己，来让我们了解社会真的很快要发生巨大的变化，不管是个人、企业还是政府组织，都要准备好迎接这样的变化。事实上，基恩大学我们还有另外一个角度来看这件事。基恩大学的另外一个创办人，我们刚刚所提过的 Peter Diamandis 写了一本非常畅销的书，叫《Abundance》，中文有翻译版叫《富足》。里面只有一个概念，直接告诉大家，他认为科技不是毁灭人类的力量，科技其实是让资源解放的力量。这个资源，从国家的实验室移到企业，从企业的实验室移到你家，再从你家的客厅移到你的口袋里。现在以前要一个国家级实验室才能做到的事情，任何一个地方的人都可以做得到。
以前在第先进世界国家的人才能够做到的事情，现在第三世界国家只要有 internet， 只要有电，只要有这些科技装置，他们也做得到。所以事实上，我们也从另外一个角度认为，我们不太需要去过于恐惧，我们可以把恐惧转换为因为资源解放了，所以人类很可能达到有史以来最高的一个富足的程度，因为机器开始帮我们做事，我们不用再去做很多很繁复的工作了，只要我们能够控制的得当，让资源得以扩散，我们可以每天坐在家里翘着二郎腿，很多机器就帮我们做完很多我们过去要做的事情，以后你的报税机器就帮你报好了，这些事情应该是有机会得到，我们应该要把科技当成是帮助我们人类的工具，我们应该要把这些 disruptive 的 stress， 这些 threaten 当作是我们的一个机会。这些事情也不是凭空而来，空穴来风，这是 The Economics 经济学人之前的一个封面报道， Towards the end of poverty， 贫穷即将被终结。所以事实上科技的力量永远是两面刃，水既可载舟也可以覆舟，你可以从恐惧的角度来看，它可能会给人类带来毁灭，但是当我们还没有毁灭之前，它必然还是个机会。所以今天所希望能够跟大家讲的，在指数型科技这一块，我希望让大家心中烙印一个图腾，这个 curve， exponential 的 curve， 这个世界已经不再是爬楼梯1234在走了，已经是1248、16，走30步就会来到10亿的地方。有可能透过这样的科技的运用，我们人类真的有可能达到一个所谓的富足，每一个人都得到他想要的东西 ，abundance。只不过，我们认为，在这一条路上有一个很重要的条件，就是人。人其实是使用工具的人。每一个人也都必须要内建隐蔽所谓的指数型的思维，很多人所集合起来的公司组织也需要这样的思维，我们才能够透过一个又一个的 exponential curve 到达可能的富足。这是第二件我们在起点所看到的最重要的一个概念，其实刚刚也已经提过了，过去国家企业与个人的关系是这样，国很大，企业稍微小一点，企业在国家的内部里面运作，人在企业的内部里面运作，人在企业工作了10年20年，从一楼被 promote 到二楼升职了，这就是我们的过去。但是现在透过 exponential technology， 透过科技的解放，其实很多的结构已经转变，人的价值，人能够做到的事情，甚至有可能大于企业，或大于甚至是一个国家。我们在那里所做的 Memora 的一个 project， 就是希望透过 wearable camera 来破解你生活里面所不知道的，你吃的东西，你讲话的对象，所有的一切，我们可以透过电脑人工智慧来分析，然后给你生活上的建议。我们看一小段。There's something magical about point of view imaging. It creates this twinge in your heart, far more forceful than memory alone, and it lets you travel, going back to places where you ache to go. Sometimes, going back lets you do something even more powerful. It lets you reflect, to analyze, and to learn. Today, computers can see, and they're getting better and better at it. When you allow a computer to look at your point of view imaging, it's provided with unprecedented context. It can help you to make life-altering changes. We decided to work on our diet. We bought tiny cameras like these. 如果很小的 camera 能够知道你每天你所吃的东西，你所去到的地方，你所讲话的对象，甚至是所有一切的环境的参数，其实电脑可以帮你做到很多的统计、预算、分析，甚至建议。刚刚那个是我们几个人的团队所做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梦想，那事实上呢，也有非常多的团队提出非常具创建的一个计划，这是其中最引人
深思的一个计划。这个计划是六个体验大学今年的学员，里面有医生、有科学家、有工程师，所整合起来创办的一个 project 叫做 B Sense。B Sense 要做的是什么？Have changed since they were introduced almost a century ago. 智慧型的卫生。Now they have better absorption, higher comfort, and even release a pleasant scent. But as we use them every month, is that all we get? During the past few decades, biology and biotechnology have evolved very rapidly. 他们希望能够透过把微型的 bio 的晶片，侦测的晶片，跟微型的 Wi-Fi、Bluetooth 的传输器放在女性卫生用品里面。每一个月，它可以分析一次你的血液的变化，来帮助你监控你的身体健康。We employ technology for non-invasive self-detection of essential biomarkers. Applying it to a feminine hygiene pad, we're able to provide actionable insights and enhance women's health.Our smart pad talks to a mobile application. 这个计划非常的疯狂，但是呢，在他们 present 完之后呢，得到系创投的一致赞赏。他们收到如雪片般飞来的信件，因为从来没有人敢大胆到这样子去想。我们连起点学员都觉得你们疯了吗？你们要把感测器，然后把无线传输晶片放到一个女性卫生用品里面，但是在 exponential technology 里面，这件事情是真的有可能。而且一旦完成，你能够影响是35亿的人口。当然，我们一个 team 可以做很远大的梦想。我们刚刚所讲的，人的力量会越来越大。可汗学院的创办人只有一个人，他在家里录制了他教数学的影片，放到网络上，现在已经教导了几百万人。所以数位的教学透过这样的一个人达到了巨大的改变。 Elon Musk 所创办的 SpaceX 在做所谓的民营的一个所谓太空运输，甚至是载人的载具，这件事情以前一个人做不到，一个企业甚至也做不到，可能要一个国家。 Tesla 电动车，很多国家想要推动电动车来让环保可以更顺利推动，但没有人成功的把电动车卖到整个市场，这个人做到了。人的价值，人能够改变的事情，或一个团体，一小撮人能够做到的事，即将在这几年 exponential 的时代里面变得越来越有可能性。这其实是我们暨南大学所教给我们的另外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来看一下这个 period where the amount of change is so immensely rapid.The things happen today that you wouldn't imagine even 10 years ago or 20 years ago. You're either the disruptor or you're going to be disrupted, but you can't be in denial anymore. These last 100 years, the massive improvements we've seen have been the influence of technology. And let me tell you, it's not slowing down. It's only accelerating. And what you can expect to see is literally.Continued growth in health and wealth for every human on this planet. We now have the programming language of life available. Push of a button. And I like to say any of you can be a genetic engineer, even if you've never done it before, because all you need to do is type. Self-driving cars are going to our electrical robocars.Are going to be one of the most dramatic changes that comes to the world in the next decade from computers and exponential technology. In fact, in some ways, it's already happening. There are a few projects that offer so much for so little. We are now at the knee of the curve. 10 years from now, 15 years from now, it's going to be a very different era where we can really reprogram biology away from disease.3D printing is growing exponentially. Whether it's the automobile that you drive, the gadgets that you collect and use, all of those have been designed using 3D printers. You just don't know it yet. It's a very exciting time, and for you to be here really at the forefront is a tremendous thing to be a part of. It takes a certain breed of courage
to take those intentions and turn it into reality. The value of an idea lies not just in the idea, but in the doing it. It's an awesome event. Not only do I get to hang out with like-minded people, but the sparks that fly and the convergence of ideas, I think, bring about this whole exponential experience to a whole new level. Here, you get the perfect blend of the visionaries with the big ideas, with the titans of industry, and you turn them into reality. People, they check their egos at the door and have real conversations. A Singularity University is an opportunity to bring people from every conceivable walk of life with people that at the same time share a common aspiration to make a difference in people's lives. Bringing together people who understand the problem and people who understand possible solutions is perhaps the only way forward. It doesn't matter what industry you are in, the types of things, the exponential technologies, they're going to impact your business. The information is becoming available. And now people are able to do things that companies used to do, and companies are doing things that countries used to do. 其实就是刚刚这句话呢，其实是非常重要的一句话。一个人现在正在做着一个企业，以前一个企业才能做到的事，现在的一个企业正在做着以前一个国家才能做到的事。那现在的一个国家到底是要做什么样的事？事实上，目前整体看起来，接下来的五年内的重大的科技会是这几个。第一个 AI 人工智慧，再来 Bio Robotics 3D Print， 再来就是我们刚刚在课程一开始所讲的 VR Virtual Reality Technology， 甚至是我们刚之前可能曾经听过的 Augmented Reality 扩增实境。在这一些趋势里面，到底我们的政府资源有限，或是我们的能量、我们的 focus 的能力、我们聚焦能力有限，我们到底要看哪一块？哪一块到底会最快来到？当然，每一个不同的执掌、不同的组织，他所看到的地方不一样。但是在这里，明年或甚至今年很快要发生的一件事情，很明确的是 virtual reality。这件事情也不是我们年轻人说啊，电脑东西我们比较熟悉啊，所以我告诉你是什么，不是啊，给你一些证据啊。Magic Leap 这家公司在去年获得 Google 的投资$500万。Oculus Rift 被 Facebook 以$2亿给收购，新台币60亿。Apple 从去年年底开始大举招收 VR 的相关专业工程师，腾讯投资了中国的 Ant VR 公司$200万。三星推出 Gear VR， 而且你已经可以在网站上面买到，你可以把三星的手机放进去，你就可以体验 VR。而且，银站已经销售50万的 Google Cardboard。事实上 ，VR 的技术已经不是新鲜的事情了，但是透过 exponentially 的发展的这些科技，它变得越来越好。越来越小，这是过去的虚拟实境眼镜这么大，里面也一样是给你看两个画面，让你觉得你身临其境，左右眼得到立体影像。现在我们可以得到非常越来越缩小，而且你甚至可以用手掌来操控。到现在，这是三星所推出的，你可以把你的三星的手机放进去，你就可以开始体验 VR。它本身甚至是不需用电的，以及不管是任何一家手机都可以放进去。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个影片，它甚至你只要戴一个戒指，你就可以控制虚拟世界里的东西。那当然也不用提的是，我们今天有带来给各位要当做发问礼物的 Google Cardboard， 只要你戴上这个 Google Cardboard， 你其实就可以很轻易的通过各家的手机安装 APP， 甚至是上一个网站，你就可以体验到。待会呢，我们有机会可能会在后面呢稍微展示一下所谓的他的这个 demo。那如果有兴趣拿，或者你认为你待会会发问会拿到的人呢，你可以把这些网址呢拍起来。那我们目前呢可能没有太多的时间，但我想说还是让大家了解一下他到底运作的感觉是什么。OK， 这个影片。很成功。好，我直接用 APP 给大家看好。
我先看一下网路上的有没有用。试试看他们手上谁那个现在有，我已经都帮他们装了那个。OK。干嘛？是。他们手上现在手上现在那几个台机器在谁的手上？要不要举一下手？你的桌上有那台机器的，有没有？好 ，OK， 有一些人有啊。那也许待会可以啊，稍微在你的手机上面装一下哈、啊。这个网址在这里哈、啊。如果是 Android 手机的，你可以上这个。啊，那如果没有拿到那个啊，没有拿到眼镜的，其实也可以试玩这两个东西啊。啊，一个叫 Air Panel 啊，那你可以看到，我现在把画面切过去，稍微等我一下，我待会会把它放回来。大家可以看到，这是一个球赛，我的手机只要移动一个角度，其实我就可以看到这个球赛在重播的不同角度的画面。等一下，因为现在这里有一些讯号不是很稳定，我也可以用手指，那我也可以用我的这个角度，大家可以看得到吗？而且这是一个 website。这是一个 website， 你根本不需要安装 app， 好，所以之后呢，有一些 app， 有一些 website 已经开始做到所谓的，啊，我可以把它左右分成两边，啊，那你就会看到的是立体的画面。那我在这里也可以 demo 另外一个服务，啊，这个呢是我用这个。360度的 camera 所拍摄的101烟火秀啊，大家可能可以看得到，这是等下稍微找一下台北101在哪里，可能是在这个方向。有爆炸了，等一下，有啊。所以你可以看到，我在这样子的一个转动底下呢，整个环境的任何一个角度，包含我自己，都可以被录制下来。那以后这样的画面呢，在 Google 的这个 Cardboard 里面看起来呢，会是这个样子，会是这个样子。那你如果会斗鸡眼的，你可以斗斗看。基本上你的左右眼呢，就会看到两个不同的影像。那我这条线有点短啦，可能大家待会下课有机会的话呢，可以用旁边的这个来试用一下。那其实这个音效应该是很不错的，但我设定没有设定好。好，我先把它暂停一下。好，那待会呢，我们会把一些机器装起来，让大家可以体验。好，所以事实上呢，虚拟实境的整个产业即将在，Google 的预告是这样哈，今年即将所有的 device 呢会很高速的被铺展到整个产业整个 market， 这件事情也所言不假，你以为这是很新的技术，其实不是哦，这是到今年为止已经在市面上可以买得到的虚拟实境的装置，是这些，那我们刚刚看到一开始的这个。耳机，未来世界的耳机，这是它今年的版本。我们来看一下它是如何指数型的缩小。你可以看到，有一个人戴上的耳机在路上，你根本不知道那个其实不只是耳机，对吧？这件事情在一年内就已经发生，而且这是一个真正的产品，这不是什么 3D 合成的。你如果上个月有飞到 Las Vegas 参加 CES， 你都可以玩到这台机器。Okay. 那刚刚的这个 Genus VR 呢，也有越来越新的一个进展。你可以在里面建造你自己的世界，你可以在里面做更多的事情。好，我们今天基本上这边就不放了。请大家去思考一件事情 ：What will people see in the future？ 到底人类在未来这样的一个虚拟世界里面，他们会看到什么？你看到什么？未来有多少人可能会？带着一个这个，就坐在沙发上，他可能已经不是沙发马铃薯，他可能是某一种沙发上的植物。Anyway， 可能不只是我的小孩，可能甚至是我的父母，甚至我自己。
我们在我们的生活会怎么样因为这样一个新的媒体产生转变，虚拟世界里面又有什么样的事情会发生？ What will the world change in the future? 未来的年轻人很可能已经不是什么什么线上游戏成瘾啦，上网成瘾啦，哦，LINE 成瘾啦，他可能是 VR 成瘾。但我们也不要讲成瘾，而是说这本来就是一个新的媒体，一个新的世界。我们以前都在说小朋友，你不要再看手机，眼睛会坏掉。但我也不要讲你们，我相信现在有很多的大人呢，很多时间也必须要靠手机。当你现在认为只有年轻人是你的才用的科技，事实上它总有一天会到各位的手上，到各位的口袋，你不用也不行。OK， 所以各位一定是要在现在就开始想清楚，到底哪些事情会在这样子的一个已经全世界各大企业，上个礼拜微软已经宣告，它今年会发表一款虚拟实境的眼镜，叫 HoloLens， 是目前市场上被公认做的最好的。今年你就买得到 ，OK？ 所以虚拟实境、虚拟世界即将来临，政府到底可以做哪些事情？我们要去思考的是，虚拟世界的使用这些产品是不是对健康造成危害？这些应用是不是有什么样的东西是我们必须先注意的？里头的规范是什么？我们要 streaming 这样的一个 content， 我要造访虚拟世界，我的网络频宽不能比别人慢。台湾目前的 4G LTE 的 latency 30 millisecond， 也就是我这样动一下，对方可能画面上30毫秒以后才会看到我动一下。日本的 LTE 是5 millisecond， 也就是如果我在虚拟世界里跟日本少年打架好了啦，我一定输给他，因为他的反应就是比我快。OK。如果虚拟世界是一个小的社会，它是不是也会有大欺小、强欺弱？小朋友在里面，他所遭受到的会是什么？而且他遭受到的、体验到的已经不只是文字或画面，他体验到可能有动作，可能有更真实的心理上的感受。虚拟世界虽然有可能的危害或者可能需要注意的地方，但它也一定有很明确会为人类带来好处。包含所谓的心理的复健、身体的复健，在医疗上的应用，早就有很多人在探讨。当然也包含所谓的劳动行为。如果人可以在电脑荧幕前面远距的工作，更何况在虚拟世界里面，已经有人开发出一个程式，是我可以在虚拟世界里面打电脑、写程式。为什么他要在不在自己的桌子前面打电脑写字？因为那虚拟世界，他今天叫他下雨就下雨，叫他出太阳就出太阳。我的房间有多大有多大？好，那在虚拟世界里面，我可不可以成立公司？我可不可以创业？我的大楼在虚拟世界，我可以是飞着飞在天空的。这些东西虽然很疯狂，但这件事情很快就会来临。我在虚拟世界，我可不可能接受一个派遣去另外一个人虚拟世界里的大楼里打工？他付我的钱是 Bitcoin 比特币数位货币，那我的收入我要不要缴税？这些问题都不是科幻小说里的问题，而是很快就要发生。刚我们已经讲了，在虚拟世界里，所有在这个真实世界里所做到的，不管创新或者创业，或者甚至文化创造，都会再一次的发生在虚拟世界里面。我们准备好了。甚至是如果虚拟世界我们可以放映如此多维度、如此丰富的数位内容，我们准备好了吗？当全世界各国的美术馆都已经可以让你戴上眼镜就 visit， 那我们的呢？啊，这件事情已经不是以前说我们数位化了，我们在网页上了。你在网页上不代表你就在虚拟世界里面，这个其实就是我们今天希望最重要想要告诉你的。除此之外，也希望帮大家 review 一下我们刚刚所提到暨南大学带给我们的一些反思。第一个，希望让大家知道，唯一不变的就是变，所有的事情一定一直在变化，而且在这一个高速变化时代，它变得更快。
是信也是不信，是不信也是信。第二个，如果你不再自我摧毁的创造，再重新创造，别人会。不管是个人，不管是企业，不管是市政府，不管是啊，就总之有很多的东西会被重新摧毁，再次创造。不变就等于死亡。竞争对手将不会再来自海外的企业而已，而是全世界的创业者。未来很可能乌干达的一个 startup 会带来一个新的产业。现在一个几个人新创的公司，几年前新创的公司 Uber 就带给全世界那么多国家的政府开了那么多次的会，改变那么多的法规，才一间公司而已。你能不能想象十家像 Uber 这样的公司在接下来的十个月内来到台湾？所有的规则你如果没有先想过一遍，你要怎么面对这些高速前进的这些新的企业？指数型的思维和众的力量绝对是在各位的心中要占有一席之地。Exponential 的 technology 即将高速的改变我们的未来。Crowdsourcing 众人的力量也即将改变，不管从个人、企业到政府到一个国家。观点等于一切。如果你没有以上这些观点，我们就很难跟这样子的一个高速成长的世界一起前进。接下来的三十年会是我们很重要的三十年。2045年是西岸大学所预告的未来的一个突破点，在那样的一个时间点来临，人类有很多不可以被解决的事情都被解决了。未来三十年的企业家是现在15岁的青年。我们所现在所建造出来的社会跟国家，就是我们未来国家的样貌跟缩影。我们必须在这三十年内解决很多观念性的问题，包含未来的发展。但事实上，我们也必须好好面对过去。台湾是什么？中国是什么？世界是什么？我们也必须对未来人才的培育做好准备。他们必须要能够跟电脑、人工智慧、机器人竞争。他们的三个力量比电脑更强的，第一个是创意，第二个是情感的深度的思考，第三个他们必须能够人类的一个保障，我们能够做出比电脑、人工智慧更大胆的决定，而且更大胆的改变。就像我们刚刚所看到的图一样 ，exponential 的 technology 还是由人可以来控制的。以上就是我的分享，我是葛如君，广博士。这个感谢各位，谢谢大家。